啊，多更一次啊，那个耽误你点时间。是这样啊，昨天呢，我一看有人给我留言说，散然你判断错了，说这个孟晚舟女士这个，跟司法部达成了协议，美国司法部达成协议，可能是要快回国了。然后呢，我看了一眼啊，我说可能应该我没有判断错，为什么呢？是因为如果您看新闻要看整，最开始说的呀是孟晚舟女士认罪。然后，达成这个不起诉，他能回国，这个是第一遍这新闻，各大新闻媒体全出错了。第二次才是正常的那个报道，是说呢，孟晚舟女士认错不认罪，听明白这意思了吗？就是说承认自己某些行为失当，但是呢，不认这个罪。那美国司法部也退一步，延迟起诉。这是两个概念，对吧？我当时评论这件事情的时候就说过，孟晚舟女士是不会认错认罪的，因为认罪会出问题。您理解这事儿吗？我认错没问题，认罪就有问题了。认罪等于是啊，就是说，因为我当时也说得很清楚，那像华为他们办这些事情。就我们不要讨论华为是不是真办了，这个是确定无疑的事情，对吧？那我说过，他有白手套，有黑手套，很多这些私下里这些交易是国家政府来让你去做的，你不得不去做。这个跟钱都其实都很多时候没有关系，因为这些东西的风险和收益不成正比。一个正常的商人，他是这么大公司的正常的一个商人，他在。通过正常渠道能够赚取利润的时候，不会用这种方式来赚钱，对吧？他因为你长臂管辖的原则，然后呢，我违反这个原则去把这些敏感的商品卖给美国的敌对国家，那用这种模式来赚钱，对于华为这种公司来讲，是一个得不偿失的事情。所以根本就这个是一个伪问题。那这种情况下被人抓到了，对吧？你。认罪其实是有问题的，就等于是说，你认了这件事儿，这件事儿是不能认的，您知道吗？这件事儿是不能认的，所以我当时说的是，他一定不会是认罪，所以目前来讲，他依然是没有认罪，他只是认错，然后双方有一个妥协，把这个事情给他平缓的结束掉。上次我也说得很清楚。那很多国家的，包括美国啊，在这种司法性的事件当中，首先一件事情，他会寻求一个低成本的运作，就是说呢，能够把这个东西弄成本降低，司法成本降低，用你认罪来换取较低的刑罚，这个东西是很多国家都会做的事情。我对中国倒不太熟，但是呢，我知道美国经常会是这样的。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这是一个大国博弈的结果。这个我想大家都能理解，对吧？那前两天啊，这个联大，当今圣上与这个拜登总统啊，他们两位直接呢，作为世界上唯二的两个大国的领袖，在里面都发了言。那。虽然说这个发言对抗的意味强，但是战争的意味很低，它只是叫什么呢？竞争而不是完全的对抗。大家呢有这个目前来讲呢有这个共识，也说不上共识吧，就是至少大家都有这个意向来做这个事。那最开始从哪开始呢？从哪开始呢？从。这个气候变化这个协议这个开始，那我当今圣上对吧就说了，说我们啊不要不呃我们要不再去建设这个境外的火力发电的设施，是吧？这个已经有一个小小的承诺，这种承诺那就表达了某种程度上的合作的善意。拜登这边也说得很清楚，拜登总统说了嘛，拜登说我们不寻求新冷战。对吧？我们不寻求新冷战，这句话说出来也是表达了某种程度的善意。这两种善意加在一起，那很多的事情就会好说多了。
某些像这种像孟晚舟女士这种事件，就有可能得到了一个相对和平的解决的方案，而且中间呢还夹着一个加拿大。那我们必须要说啊，我当时上回也说过，我说中国玩的这活儿，就是说白了人质外交。孟晚舟女士被抓，被滞留在加拿大这块儿没几天的时间，那加拿大的前外交官，对吧？还有另外一人就以间谍罪被捕，间谍罪的嫌疑被捕，然后后来还有一个被判了死刑的这个加拿大的毒贩子。我相信前者这个间谍罪这个东西，因为这个就是属于这个万能罪嘛，对吧？你要想弄出你这个东西太容易了，那而且这个东西你还很难去证实，对吧？那贩毒这个呢，我觉得一般不会说是中国政府还不至于说把一个无辜的加拿大人说他是毒贩子，这个呢，北朝鲜可能还现在还干这活，中国政府到今天为止，你说他还是这么流氓到这个程度，我觉得还是不太像。那就这个以此为人质来要挟加拿大政府在这方面斩断，就是孟晚舟女士这件事情呢，中间的这个链条。他只进行到一半，因为他没有被引渡到美国嘛，对不对？那只进行到一半，中间这段链条在加拿大手里，来让加拿大政府能够通过去掉这个链条，把这件事情给抹平。这个大家都是理解的嘛，所以中间就等于加了加拿大这个变量。这些东西在各个方面，你看现在目前国际大环境，对吧？两个大国。竞争而不对抗，大家说了这个话了，对不对？哎，拜登总统也给这个当今圣上啊，他打了个电话，是吧？那两个人呢都在联大也发了个言，虽然说不上真正的相向而行，但是呢，终究还是释放了一些双方在竞争当中合作的善意，并且没有琢磨着相互之间直接撕破脸打起来，对吧？这个东西还是他有这个，这是这件事情的背景。再加上加拿大这事儿，所以呢，现在目前而言，由孟晚舟女士这个，包括她律师团队，做一个认错而不认罪的这个表述啊，然后呢，跟美国司法部达成了相互之间的协议，这个我觉得不是什么问题，不是什么问题，它不是谁对谁错的事情啊，就时政评论嘛，你说你完全都是哪回都说对了，这不是瞎扯吗？错不怕这个，我只是跟大家理一下这个东西是怎么回事，并且呢，就是说，那认错和认罪之间有着巨大的差异，这个鸿沟，对吧？咱们呀，多说两句啊，说两句是什么呢？中国的外交啊，从一直以来啊，就是一个面子外交。我说的一直以来啊，甚至不是说前清的时候，我们自从原本从那个中央王朝啊。我们为什么叫中国呀？对不对？从中央王朝这个时代，它一直以来就都是面子外交。那这个面子呢，原本是在我们强盛的时候，那是要给别人面子。你比如说吧，我们那种就是所谓的这个上贡式的这种模式嘛，上贡上叫什么贸易，对吧？上贡的贸易就是你贡给我10块钱，我返回你可能是100块钱的货，差不多吧。差不多就是这意思吧。那会儿日本那个为了争夺这个上贡这权利啊，各个大名那都打破脑子了，是吧？我一船过去，我能够赚回好多钱来。那这种贸易呢，它是有这个有这传统的。这是原来中央王朝我们强盛的时候，那我们被人打的时候呢，也要维持住这个面子。一直以来，前清就是前清在晚清的时候吧，一直以来这个样子。那这种。好面子这种传统呢，一直也是传下来了。我们现在在这个各个领域啊，各个领域有没有实物？有，中国的外交它是有实物存在的，但是呢，它更多的时候是传达出自己特别想把自己抹得像，反正就是无所谓了，就是化妆型的嘛，对吧？哎，把自己抹得好看一点然后呢？这回，您可以明显看出，依然是这种，
面子外交的一个结果，就是我一定不会让孟女士在这儿认罪。我当时上回也说了，我说孟女士认不认罪这件事儿啊，达成这交易不由她做主，不由她和她的律师团队做主，她一定是国家意志、政府意志让你能怎么做。所以这回的这个达成的交易依然遵循着这个模式，一定是不会认罪的，这也是我当时判断这个基础。所以呢，你看，认错而不认罪嘛，对吧？就这么来的。好，这个呢，跟大家随便聊两句孟晚舟女士这事儿，包括我个人的判断。那王夏会怎么样？我觉得王夏中美的关系，它确实会像两国的领导人说的似的，在某种程度上有一定的缓和。从哪儿开始？从这个气候变化这个大会，然后呢，互相之间的这个碳中和这些领域开始重新探索，有没有再次合作的这种可能？两国之间的关系能不能重新再回往正常的轨道上回去？这样当然，这个正常所谓的正常轨道啊，也未必就是中方的这种表述啊，中方这种表述。所以呢，那我们拭目以待吧。这个事情，如果您觉得啊，如果您觉得我说的，要验证的话，我们可以看一看，在不远的未来，那两位那加拿大人，比如因间谍罪获罪的两位加拿大人，是否有机会回到加拿大？或者说，我们看一看那位毒贩子的加拿大人是否会及时的执行了死刑？那如果他们回到加拿大，或者这边没有及时执行死刑，我觉得我这个判断，那基本上您就可以说，哎，是站住的了，好吧？那我们拭目以待吧。好，谢谢诸位。